不就是录个节目吗？至于搞这么大阵仗吗？这可都是来看一金的。好啊，没我之后过得倒是更好了，是吧？行。笨死了！怎么才这几天功夫就把自己弄上了？ 不对，老天开眼，就该让他疼几天，疼死他！好久不见，示威是,是吧？行，真行！哎，呃，那个三王爷，杵到那儿干嘛？还不赶紧给客人倒水去！ 毕鑫老,老师，麻烦您帮我签个名吧。毕鑫老师，新曲什么时候出呀？毕鑫老师，可不可以请你也上一次我们的节目呀、啊？是啊。快到了。谁呀、啊？对的不知道，什、哦、么、啊啊、人呀？怎么回事？别瞎子？录节目的事，啊、跟我经纪人谈就行了。真是是是 我觉得我这想要个签名不是、啊嗯嗯，我也是啊，我不知道能不签到很久的。五爷，你一会儿要不要找易建老师签名啊？如果要的话，你可不可以也帮我要一下？易建、嗯、老师，签个名吧。 什么意思啊？小姑娘挺紧张的，拿个便利贴就来了，你要不就给签一下吧？我的手受伤了，不好意思啊，下一次吧。那吴岩，我就先走了。 我去找下聂曦，看怎么还不开始。<coughs> 哎，吴烟，我正好想问你，你真的要去吃食堂吗？嗯。那那多没营养、啊，要不我们一起去吃个饭，完事儿还可以一起看个电影。嗯，嗯那家西餐厅真的很好吃吗？其实我也没去过，不过网上的评价还不错。啊啊！啊，是牛肉可以随便吃对吧？牛肉。哦。 当然啊，吃牛排的地方可不就吃牛肉的吗？啊哈！可是吃完饭看电影的话太晚，我我回家不太方便。哎嗨，这你别担心，我开车送你回家。啊，真的吗？嗯、哎呀那你可真的是有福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那个朋友他真的。桑无烟。 回家，办不、嗯、到。易静老师，咱们有话好好说、啊。也不知道吴烟刚从哪里做的不妥，要不我代她向你道歉。开始。